拿到了。哇，这个漂亮哇！这个刺身极品。今天带一个朋友过来体验一下橄榄，我们去抓螃蟹。海胆一个。你看，这里蓝花蟹在这里打扑克啊！这是打扑克，他不是在猜拳吗？我看一下是在猜拳还是打扑克。哦，看两个在这里，抓到了，你看两个。哇，这个漂亮哦！今天你又有口福了，有口福了你。靠到了！哎呀，过来啊！你看我刚刚抓了一条鱼啊！哎呦，就摄影师没有拍到，可惜了。你看鲈鱼啊，你看。哦，今天又有口福了，这家伙一来就有这大货。哎，你看，鲈鱼海鲈啊，哦，活蹦乱跳的，抓起来。哇，应该有个半斤，这条海鲈漂亮，把它放进去，漂亮。哦，面包是哇，你看面包是，哦，这个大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来抓起来，哦，这个漂亮。看到没有？好了，没有。哎呦，我，没都好了。这里也有一个，那里在这里刚刚来的，那么多里头这里也有一个，啊，两个够，这里啊，两个够，两个，哪里捡到了？把它倒出来看，鱼龙混杂，啥都有。抓它，没抓到，好，收获，把它放进去。哦，抓到了，好，又过来，跑哪里去了？在这里。在这里，来，我用拖网，真高啊！你看这个浪大，抓到了，哦，又是手急眼快，眼疾手快，眼疾手快，这不是嘎啦鱼，这是柠檬鱼。柠檬我抓柠檬，你抓螃蟹。哎呦，螃蟹我抓到了。如果抓柠檬怎样？这个要小，这个刺到的话，不是开玩笑的。反正我还差点刺到我呢，兄弟，你要不要挣扎哦？见到小马达是吧？现在我都进去，那赶快抄完了。哦呀，跑进我的抽网里面，找到。先卸一个，用这个夹子把它赶出来。兄弟出来，跟我去举山拿出来啊！不让它下去，来！哎呦，把它夹住，不让它进去。回来，好的，我炖那么可以，就是我来用夹子。哦，抓这么多了，一袋螃蟹，这里还有一袋还有鱼，走，我们上去把它拿去煮了。也给这个螃蟹用这个水把那个沙子弄干净，给这些鱼简单处理一下内脏就行了。螃蟹放进去，一锅端了，盖盖子搞它。螃蟹也出锅了，鱼放上去烤，来点关节盐。烤鱼出锅了，来，不管它378了啊！开撸，哇，看一下这螃蟹，哦哟，好香啊！有膏没有膏？今天的丰富哦，有膏啊。哇，太棒了，这个螃蟹。妙啊！哇，这个肉质啊，哇，好丰满啊！对呀、来杠它，直接用手吧，用手吃的香一点。哇，这个鱼肉，哇，